礼拜修复拆解的过程当中，会让了解祖公的头脑。家庙对于一个家族的意义是这么的深厚，呈现范氏家族非常淳朴、忠厚、实在的这种特质。凡界祖先擂台的年代，大约是乾隆七年到嘉庆年间，了是参照五十年的历史，大约有四十人界擂台族共同设置创建的。李家庙呢，佮差不多会完体了，安尼开始翻修。虽然讲无前台建，但是细的建筑物呢？尤其程度非常正的所在，看得出有程度用古法建筑来的。在这个拆解的过程当中呢，会你让正式了解讲陶谦英的头脑，会你的主公有办法留两百零年的建筑，本会你的修长，会你全部大家都用非常欢喜、非常幸福的心情。来做几只建筑物呢？佮是用石头、用泥土、啊荒木、瓦草，所以就前多风水的个措施。安尼礼拜对修厝的过程中，安尼就同抽签主公留下来的那一砖，然后安尼底下砌个基础的那一砖。送去做压力实验，结果安尼出个做的最硬，安尼主工留下来两百年来呢是天然硬，还底下呢老李个市面上个上银生产来呢电镀含铅，有程度的个头脑老技术最低端，安尼通俩几只建筑物呢面容老去保留下来，完全照起古的容貌修建。庙宇的雕刻啊，或是彩绘，也不是非常的这个豪华丽等等哈、哦。但是呢，这反而是能够反映出他们家族的一种特色，经营一个家族的这种淳朴的一个意象。我想，如果未来呢啊、在整个新埔地区，我想应该可以跟其他的宗祠呢啊、会有很大的这种区别。这次过程中，其实一直想要有一些更丰富的，但是我们还是希望保留它原来的那种特色，呈现范氏家族非常淳朴、忠厚、实在的这种特质。其实家庙就跟创业是一样的，就是家庙的建立就是对其他人对这一个家族品牌的认知，就是这个家族有这个能力在这样子的精华地段盖了一个这么恢宏的建筑，告诉你们，嘿，亲爱的，我在对面混得很好。其实这是一个自我的鼓励，也是告诉就是光宗耀祖的一个手法。那因为人的活着就是一种肯定跟正向的价值，不管是自己肯定自己或者是别人肯定自己，所以我会希望可以好好的把我们家族和家庙的故事有系统的整理，说我们的祖先是多么辛苦的从大陆然后来到台湾，然后胼手胝足的就是收集自己手边少少的已知的资源，然后再去寻求更多的可能，让我们的家族在这边可以生根，可以立足。
去。敬明翻身，俺也会再次的刘某杰，敬明的欢喜刘某杰。